夫君为人老实，有点腼腆，但很善良，常怀恻隐之心。兄弟们出门没带银钱，想问车上的郎君借上一些。哎，淮阳王能有那么大的肚子啊？真州郡富甲天下，那每日肥肉厚酒公主可不就得吃吗？咱们真州的淮阳王武将世家，你的肯定是个壮汉。我家妈妈特别会炒栗子，各位要不要尝尝呀？连人带车给老子拉山上去！啊，好，走，没事。走，啊，淮阳王。对了，崔家娘子，没有见过你的郎君啊。对啊，他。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我家夫君是个从京城来的普通商人。你别过来，过来我就杀了他。你别过来。末将黄归，参见淮阳王。淮阳王饶命。我家妈妈常说，夫君为人老实，有点腼腆，但很善良，常怀恻隐之心。我的几队人下了阳山，分别去了青山两州的骑士。来做什么？寻人。他待我也很真诚，在我最难的时候都不离不弃，更不会欺瞒我。夫君爱我敬我，总之是个可靠的人。这些都是你家妈妈说的？那你怎么想？我这样看，这淮阳王啊，又在郡郊设伏，抓了些许个养山的人，抓到了姓陆的人。姓陆的足智多谋，哪那么容易被抓着呀？听说这姓陆的劫富济贫，帮了好多可怜人。哎，是吗？真的假的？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对不起啊，娘子。无妨。哎，你妈妈，啊，给我来一包这个。哦，这个。好，我让他抛头露面，就是为了诱敌深入。出现在他身边的人，都有可能是陆文的眼线。这么好的女子，被人挑断了手筋，我却只能骗她被匪人所伤。你说谁这么大仇啊？啊，这也太残忍了！多亏你救了她。我救她、治她，都是为了让她回以同等的价值。伪身贼寇，就不配有这些待遇。你不是查过她了吗？身世清清白白，就是三年前出嫁那日被掳去养山了。她在养山待了三年，绝不是一个寻常的良家女子，她可是陆文的人。你可以说她失忆，但是你没有办法保证她不会因为某一些刺激想起一些什么。